Subaru 全新純電 SUV Solterra XT 正式喺香港公開發售，售價由港幣329900起。新車搭載雙電機4驅維控，輸出347匹馬力，0.18 km 氣，加速只可以5.1秒 ，WLTP 續航力達436公里。新車基於升級版 eSubaru 平台打造，配備全時4驅系統及多種越野模式。車廂內設有14張重控觸控屏、真皮座椅同高級音響系統，並支援 V2L 對外供電功能。安全配備方面，設有 Subaru Safety Sense 主動安全系統及360度全景影像。